给各位推荐一个好玩的东西，这是一个吸盘，你看把这个吸出来了。但是这个干什么好用呢？这个吹这个叫什么？粉饼非常好。你像我们这个粉饼，把这个拿掉，把这个吸盘呢放到这里面，手一捏，看粉饼掉下来了。而且这里面看不需要扣，这个东西非常好用。